愿我们能始终怀抱无限大的梦想，穿越冷酷无情的世界。一句再简单无数的歌词，为何可以感动无数90后？ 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卡蜜动漫。数码宝贝是日本东映动画公司推出的系列动画，从1999年开始共播出了7部。而对于我们这代人来说，记忆最深刻的无疑是第一部数码宝贝大冒险。因为每一座都更换设定的原因，数码宝贝系列的人气每况愈下，官方唯有时不时地搬出第一部来挽救这个濒死的 IP。陆续推出了数码宝贝大冒险 3 以及数码宝贝大冒险最终进化半，但这些纪念作由于各种原因都没有得到粉丝的认可。有人说也许是因为我们都长大了吧，但为何每次看到飞帽杀的时候还会热泪盈眶呢？正当粉丝们都感慨数码宝贝这个 IP 或许就这样没落下去的时候，官方又双若浊将大冒险拉了出来。今年4月，数码宝贝大冒险最新作将和大家见面，而这次讲述的是小学5年级的八神太一以及伙伴亚古兽等8个被选召的孩子和数码兽的故事。没错，数码宝贝这次新作可以看作是数码宝贝大冒险第一部的重启，主角还是我们熟悉的那8个孩子，数码兽的幼年和成熟期也保持不变。总之，我们可以将这部新作看作是第一部的平行世界。从这次策划的意图来看，官方似乎有重启数码宝贝这个系列剧的意思，而数码宝贝大冒险的新作就是打响这个庞大企划的第一步。从目前放出的 PV 来看，画风上基本和初代保持一致，暴龙机略有改动，徽章和神圣计划都保留了下来，叙述模式应该也有较大的变化，孩子们应该可以在人类世界和数码世界来回穿梭。大胆预测，可能会类似游戏网络侦探骇客追忆。太一一行人也换上了新衣服，并且配上了全新的智能手机，面对暴走的网络，孩子们又要拯救世界了。值得一提的是， PV 中亚古兽对战的反派小喽啰数码兽，一种类似蜗牛和鼻涕兽的合体产物，就是全新的数码兽。看来这次主角团的数码兽应该也会有大幅度的加强，至少全员究极体肯定是没跑了。那么这次的新作究竟是消费情怀还是重塑经典呢？其实不管这部新作能否成功，作为多年的数码粉，我都不看好这个新企划。首先，如果这部新作成功了，那么势必会顺势重启数码整个新系列，也就是后续的数码宝贝大冒险02、数码宝贝驯兽师之王、数码宝贝无限地带等续作都会沦为黑历史，可能会类似隔壁的宝可梦和柯南，让太一等人永远长不大，或者继续写他们小时候到高中到大学的故事。对于现在的孩子们来说，这无疑是个好消息，但是对于我们这些陪伴数码宝贝长大的老粉来说，这并不是个好消息。而如果这部新作失败了，那么数码宝贝这个 IP 很可能就会就此沉沦，一段时间内很难再推出动画化了，这其实都不是我想看到的。是的，数码宝贝这个 IP 确实只有大冒险的商业价值比较大，但这几年爹疯狂推出续作已经让观众们审美疲劳了。如果官方想要数码更贴近现在的网络，为何不拿驯兽师之王开刀呢？说真的，驯兽师之王的世界观放到现在简直完美契合，有没有？堕天地狱兽和红莲骑士兽的人气也不差战报钢狼多少吧。一再的拿 DA 开刀只会让经典蒙尘，光叔已经去世4年了，就让他好好歇歇吧。当然说了这么多，只要东映敢出，看我还是会去看的，谁让咱们都是曾经的被选召的孩子呢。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最后希望大家能给个3连，当然如果你实在是要白嫖，那也发条弹幕正大光明的白嫖吧。这里是卡蜜动漫，我们下期再见。